姑娘不要同我见外，只要是姑娘想要的，不管上天入地，我定为姑娘去。救命之恩该怎么还呢？不如我以身相许更好。我喜欢吃醋的你，你就别挣扎了。你是我三杯六品昭告天下的正妻，敢动我娘子一个都没有。有上，或者你有其他想要的，我都能给你。我秦尚城就算粉身碎骨，也定会对他毫发无损。秦尚城对天发誓，此生此世，只爱、只娶、花蜜，不负小人。